还记得国小有一次，老师问我们班有没有人愿意参加台语演讲比赛，都没有人要参加，只有我愿意，还意外得到了第三名。之后每年学校都叫我出去比赛。我是第一号陈佩文。一开始学舞的压力很大，别人可能跳一次就 OK， 我可能要跳十几次才会记住。幸好有朋友给我鼓励，我才能继续坚持的走下去。以前常为了身高的问题感到自卑，后来有一位老师跟我讲说，因为我矮，所以其他人跟我讲话都要向我低头。其实事情换个角度去想，心情就会不一样。这个道理是老师教会我的。年轻只有一次，我会努力为自己的人生写下精彩的一页。